国际大厂辉达、NVIDIA 决定在台北市的北士科园区设厂，这对周边的房地产、住宅、商办市场将产生深远且广泛的影响。就先从住宅市场，高科技人才涌入，辉达为全球顶尖 AI 与晶片企业吸引大量高薪的工程师与技术人员进驻，进一步推升了周边的住宅与租人的需求，人口增加与高收入族群进驻，对中高价住宅与品质需求会增加。像是之前内湖、南港等科技园区附近的新成屋与高品质住宅将是收益最大。企业带动就业人口结构升级，将吸引更多中产与青年家庭进驻，促进周边商圈发展。商办市场的影响，辉达设厂可能吸引相关 AI、晶片设计、软体与硬体供应商一并进驻，促成北市形成类似矽谷的 AI 聚落，对高规格办公室与研发大楼的需求明显的提升，也带动了商办租金与成交价同步上涨。建商与投资人将加速评估周边的商办开发，形成新的开发乐区，特别是士林北投等区块。总结来说展眼未来，辉达进驻象征台湾在全球 AI 供应链上的战略地位提升，其设厂不仅是一个单点效应，而将是全面推升北士科的地产价值，从住宅到商办，从投资到自住，预期将迎来一波区域性的成长潮。相对的，也有希望加速北投、石牌、士林等地区的一些老旧社区进行相关的都更改善计划。房市眼通，杰哥祝您万事都很通。